体检报告摊开时，医生抬头对他说：“你的胆固醇有点高，要注意喽。”小张瞪大了眼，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怎么可能？我平常吃那么清淡，怎么胆固醇还会高呢？他满腹疑问与挫折。小张每次体检看到自己的胆固醇数值，都忍不住皱眉。他明明平常吃得很清淡，不碰炸鸡薯条，也很少吃红肉和蛋黄，为什么总胆固醇还是飙破300？很多人都有跟小张一样的疑问：吃清淡就代表健康，不会胆固醇过高吗？事实并非如此。想象一下一个典型日子，早上为了养生，你喝了1碗皮蛋瘦肉粥，搭配几样清粥小菜，觉得白粥暖胃又清淡，小菜也都是蔬菜豆腐，听起来很健康。中午工作忙碌，没时间好好吃饭，你从便利商店抓了2个包子充饥，选的是菜包或肉包，反正不是油炸食品，再加上一杯标榜无糖的奶茶，一起吃下肚。晚餐想说简单点，就来碗阳春面加点青菜，面汤清清淡淡，似乎很清爽。这一整天看起来你几乎没碰什么油腻的食物，也没吃大鱼大肉。然而检视细节你会发现，每餐都有陷阱。白粥虽然清淡，却是满满的精白淀粉。小菜为了提味，加了不少糖和盐。包子的馅料常用猪油拌制，肉包里的绞肉肥瘦各半，热量和脂肪不算低。无糖奶茶里头的奶精更是暗藏反式脂肪。至于那碗阳春面，面条是精致白面粉制成，汤头通常也加了1匙油冲真香，其实一点也不真清淡。所以你以为自己吃得很清爽，实际上一天下来还是摄入了许多让胆固醇悄悄升高的东西。要破解这个谜团，我们先得了解胆固醇的来源。胆固醇其实有2种主要来源，一部分来自我们吃的食物，属于所谓外源性胆固醇，另一部分则是身体自行合成，称为内生性胆固醇。你或许不知道，人体每一天自己就能制造大约700到1000毫克的胆固醇，光靠肝脏和细胞运作就能满足生理所需。胆固醇对我们的生理机能非常重要，是细胞膜的成分，也是制造荷尔蒙、维生素 D 和胆汁的原料。所以我们人体本来就会产生胆固醇，甚至可以说不需要从食物特别摄取，身体也够用。实际上，饮食中直接摄取的胆固醇，例如蛋黄中的胆固醇，对血液胆固醇指数的影响远没有我们想象的大。营养学研究发现，正常摄取蛋类、海鲜并不一定会让胆固醇飙升，反而如果过度恐惧这些食物，可能造成营养不均衡。举例而言，1颗鸡蛋的蛋黄约含有200毫克胆固醇，而一般成人的肝脏每天可以自行制造700到1000毫克胆固醇，是1颗蛋的好几倍。因此，吃1-2颗蛋并不会直接让血脂破表，真正需要留意的反而是整体饮食形态以及身体代谢的状况。问题又来了，为什么有些人明明很少吃高胆固醇食物，血胆固醇仍然偏高？这就牵涉到摄取过多或自身合成失控。一般人血液中的胆固醇只有2到3成来自饮食，剩下7-8成都是身体自己制造。如果你的肝脏因为遗传体质或生活因素，让胆固醇合成机制刹不住车，就算你几乎不碰肥肉和油炸物，血胆固醇还是可能飙高。换句话说，光靠不吃胆固醇，并不一定能把血脂控制好。重点在于整体饮食平衡和身体的新陈代谢。另外，身体也会自我调节胆固醇的产量。当饮食中胆固醇摄取较少时，身体可能提高合成来维持平衡。反之，吃进太多胆固醇时，身体也会稍微减少自己生产。但这种调节能力因人而异，有些人体质天生制造胆固醇的效率特别高，结果产量超出身体需要，长期下来血管里胆固醇累积过多。这也是为什么有些吃素或极度清淡饮食的人，胆固醇照样超标。遗传基因在这里扮演了不小的角色。如果家族中有人年纪轻轻就有高胆固醇问题，你也要特别留意。过去大家一提到胆固醇过高，就习惯把矛头指向蛋黄、内脏或海鲜等高胆固醇食物。然而近年的研究指出，饮食中的糖分和精致碳水化合物才是让心血管出问题的大魔王。听起来很意外吗？
没错，真正让胆固醇一路狂飙的，往往不是肥肉和猪油，而是我们每天都在吃的糖和精致淀粉。想想看，我们每天总少不了吃饭、面条、面包这些主食，喝的饮料、酱料里也常常藏着糖。这些看似无害的碳水化合物，一旦摄取过量，就会在体内转化成脂肪，进而影响胆固醇代谢。当我们吃进太多糖分或精致淀粉，例如含糖饮料、甜点、白米饭、白面包等食物，血糖会急速升高，胰岛素也大量分泌。胰岛素会促使肝脏把过剩的糖转变为三酸甘油酯，然后以极低密度脂蛋白的形式运出肝脏。这些脂蛋白进入血液后，进一步转变成我们检验时量到的坏胆固醇。如果长期高糖高淀粉饮食，肝脏忙着把糖变脂肪，结果血液中的胆固醇含脂肪浓度就一起上升。事实上，根据国健署调查，台湾民众平均每天添加糖的摄取量约在50到80克之间，已普遍超过世界卫生组织建议的上限50克以内。这表示许多人每天吃进的糖远超标而不自知，难怪会引发一连串健康问题。你爱吃的甜食，每日一杯的手摇饮，每餐白饭白面，看似没有胆固醇，却会间接促使身体合成更多胆固醇。许多人体检报告上胆固醇超标，其实祸根就是长期过量的糖和淀粉。举个例子，阿敏平时不太吃炸物，也很少碰肥肉，但他特别爱喝含糖饮料，每天午饭后都要来一杯珍珠奶茶犒赏自己。他觉得奶茶不就是茶加奶，很清爽，而且还要求无糖，应该没什么负担。然而这一杯杯甜饮为他带来的大量糖分，却在肝脏里转成脂肪。久而久之，阿敏的好胆固醇降低，坏胆固醇和三酸甘油酯节节上升，肚子也日益圆滚。最后体检发现血脂超标。像阿敏这样的例子非常普遍，现代人往往戒油有余，戒糖不足，隐形杀手就在不知不觉中伤害健康。有人可能会问，我很少吃肥肉，改用植物油炒菜，不是更健康吗？确实，相较于猪油、奶油这类动物性油脂，植物油比如橄榄油、芥花油、苦茶油等富含不饱和脂肪酸，对心血管比较友善。但是植物油并不等于100%安全。首先，油毕竟是油，不论植物油还是动物油，吃太多都会造成热量过剩，导致肥胖，而肥胖本身就会让血脂跟着上升。再者，一些加工过的植物油可能暗藏健康风险。举例来说，食品工厂为了让植物油更稳定，保存久一点，会将油部分氢化，而氢化过程会产生反式脂肪。反式脂肪进入人体后，会提高坏胆固醇，降低好胆固醇，比天然的饱和脂肪更伤血管。过去常见的人造奶油、奶精粉、植物性酥油等都含有反式脂肪。如果你每天早餐在面包上抹一层人造奶油，或者常喝加奶精的咖啡，其实不知不觉摄入了反式脂肪，长期下来对胆固醇的影响可不小。另外，植物油在高温煎炸和反复使用时，也会产生对健康不利的物质，包括氧化的油脂和新的反式脂肪酸。所以像炸鸡排、薯条、油条这类油炸食品都应该少吃。一些街头小吃摊为了节省成本，反复用同一锅油炸食物，油都炸黑了，其中的有害物质和反式脂肪含量可想而知。我们要是经常吃这些外面的油炸物，坏胆固醇可能就在不知不觉中上升。还有许多加工食品本身就用了大量油脂和糖分，比如饼干、蛋糕、泡面的调味包、罐头汤品等等，它们可能标榜零胆固醇，让人以为吃了没关系。但别忘了，植物油制成的食品本来就不含胆固醇，这不代表它健康。如果里面用的是大量氢化油或加了很多糖，一样会让坏胆固醇升高，身体发胖。千万别被零胆固醇的字样蒙骗了。不止油，隐藏的盐和糖在加工食品里也很常见。吃太多咸酥鸡、香肠、培根这类加工肉品，不仅饱和脂肪多，含钠也极高，容易引发高血压。而高血压和高胆固醇常常形影不离，共同伤害心血管。总之，那些便利又美味的加工零食与速食，如果不节制，往往高油、高糖、高盐一起上升，长期吃下来，胆固醇怎能不节节攀升呢？
除了吃进肚子的东西，我们的生活习惯也会左右胆固醇的高低。你可能想不到，压力大的人胆固醇往往比较高。当我们处于压力情境，身体会释放肾上腺素、皮质醇等荷尔蒙，这些压力激素会促使肝脏制造更多胆固醇，就像身体进入备战状态，需要额外的原料来修复细胞和应对挑战。长期紧绷焦虑的人，坏胆固醇常会上升，好胆固醇则下降。更糟的是，许多人压力大时会用甜食、宵夜来慰劳自己，结果吃进更多热量和糖分，让胆固醇问题雪上加霜。睡眠不足也是一个常被忽略的因素。晚上睡觉时，肝脏正忙着清除血液中多余的胆固醇，就像清洁人员打扫办公室，非得等办公室没人在才能好好清扫。如果你常常熬夜，睡眠时间太短，肝脏清除胆固醇的效率就下降，血液中的胆固醇浓度会比有充足睡眠的人高出许多。难怪医生都建议高血脂患者一定要规律早睡，让身体有机会帮你清理血管垃圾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临床上医师常建议高血脂患者在睡前服用降胆固醇药物，也是因为要配合夜间肝脏清除胆固醇的时机，使药效发挥得更好。您今天做了多久？是不是除了通勤几乎没活动？长时间的久坐，生活对血脂的影响非常负面。再来谈谈缺乏运动，久坐不动。现代上班族一天到晚坐在电脑前，活动量严重不足。别以为不动只是热量消耗少，其实运动与否直接影响我们的胆固醇代谢。规律运动的人，胆固醇通常比较高，因为运动能促进体内脂肪利用，增加血液中高密度脂蛋白的比例。相反地，成天窝在沙发或办公桌前的人，坏胆固醇更容易堆积。运动时，肌肉就像海绵一样吸收血液中的脂肪当燃料，不动的时候，这些脂肪和胆固醇就一直飘在血管里。医学研究指出，适度的有氧运动，例如快走、慢跑、游泳，能明显提高血中好胆固醇，加强脂肪代谢。重量训练则有助于增加瘦肌肉，间接提高基础代谢率。重点是养成规律运动的习惯，一周至少5天进行中等强度的活动，每次持续半小时以上，才能持续对血脂产生有利的影响。最后还有抽烟和酗酒，这一点不得不提。抽烟会降低好胆固醇，让坏胆固醇更容易氧化沉积在血管壁。酗酒则可能提高三酸甘油酯，诱发脂肪肝，对血脂控制非常不利。如果长期有抽烟、喝酒的习惯，也会暗中推高胆固醇的危害。有些人听到这里可能会想，我饮食也不差，生活作息也正常，为什么胆固醇还是高？那就要考虑先天因素了。如果你的家族里长辈们普遍有高胆固醇或心血管疾病史，很可能你遗传到比较容易胆固醇偏高的体质。其中一种明显的例子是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，这是一种常见的遗传疾病，导致肝脏无法正常清除血液中的胆固醇。这类病人往往年纪轻轻，甚至20-30岁就发现坏胆固醇特别高，而且数值异常顽固，单靠饮食调整很难降到标准范围。虽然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不算非常普遍，但轻度的遗传体质影响其实不少见。也就是说，有些人天生肝脏制造胆固醇或清除胆固醇的效率和别人不一样。当你已经尽力调整饮食与生活了，胆固醇仍居高不下，那可能不是你哪里做错，而是基因在作怪。这种情况下千万不要灰心，更不要拒绝治疗。医生通常会根据你的风险评估，决定是否需要用药来帮忙控制。有些人担心一旦吃药就得吃一辈子，但事实上，不少患者在药物配合下，加上饮食、运动双管齐下，把胆固醇降到标准值后，医师也可能调降药量，甚至让你停药。重点是千万别因为自己没明显不舒服就掉以轻心。胆固醇偏高拖得越久，在血管壁上形成的斑块就越多，会导致动脉硬化，增加心肌梗塞、中风等风险。所以有家族史的人更要定期检查，及早管理，别让坏胆固醇在体内为非作歹。台湾饮食文化中的陷阱，特别针对台湾的饮食文化，我们再来盘点几个容易被忽略的胆固醇陷阱。这些都是大家每天习以为常的美食，但是吃不对，可能暗中伤害心血管。台湾的手摇饮风靡各年龄层，
一杯看似平常的珍珠奶茶，其实藏着高糖和高脂肪的双重炸弹。一般饮料店使用的奶精属于植物油氢化制成，含有反式脂肪，加上有些还用全脂奶粉或奶油球，饱和脂肪含量也不少。这样一杯奶茶喝下去，等于摄入大量糖分和反式脂肪，非常伤血管。而且真奶的热量也很惊人，一杯大杯全糖珍珠奶茶约有450卡路里，等于2碗饭的热量，糖量动辄超过1天建议上限。如果你天天来一杯手摇饮，不出几个月，体重和胆固醇恐怕都会往上冲。就算选择半糖或微糖，糖减少了一点，但奶精的油脂还是在。有些店家甚至在少糖饮料中额外多加奶精调味，让脂肪含量更高。所以手摇饮真的只能偶尔解馋，别以为无糖或少糖就没事。夜市里的卤味摊或卤肉饭看起来不是杂物，很多人把它当清爽的宵夜或正餐。然而你可能不知道，卤汁为了好吃，通常放了不少冰糖和酱油，钠含量惊人，并不清淡。更重要的是，卤汁过程中如果有高脂的食材，例如猪皮、五花肉，煮久了那些油脂和胆固醇会溶在卤汁里，甚至形成对健康不利的氧化胆固醇。反复使用的万年卤汁更是藏着大量油脂。常见的卤味配料像豆干、海带、百叶豆腐，虽然本身没胆固醇，但通常在卤制前都先油炸或油炒过，卤汁中也含糖含盐，不可小觑。至于卤味摊上受欢迎的猪耳朵、米血糕、肥肠、卤蛋，很多都属高胆固醇或高脂肪的食材，如果偶尔吃还好，天天当晚餐就不妙了。许多人买便当时会想，多夹青菜比较健康，但你知道吗？便当里的青菜可能是热量陷阱，像常见的干煸四季豆、油炒高丽菜，为了炒得香又亮，店家通常放了不少油和盐。一盒便当看似营养均衡，里头的卤蛋就含有近200毫克胆固醇，卤排骨边上的肥油更是胆固醇和脂肪的来源。而常见的配菜茄子、豆角超会吸油，一盘紫茄子可能用了半碗油炒制，再加上有些便当店会淋一匙卤肉燥在饭上增加香气，等于又多了一份油脂。就连小小一根香肠或一块鸡块也都是加工红肉或油炸物，含有高饱和脂肪。难怪有的人天天吃便当，表面上没吃炸鸡薯条，血脂照样高高挂红字。台式早餐很多人爱吃蛋饼、烧饼、油条或汉堡配奶茶，可是早餐店为了节省成本增加香气，使用的油常常是廉价的起酥油或回锅油，这些油可能含有反式脂肪或已经氧化变质。比方说煎蛋饼或萝卜糕的铁板上，店家常常抹上一层厚厚的油，有的甚至用猪油增加香味。油条本身就是面团炸成的，吸满了油，热量和脂肪都非常可观。一份看似简单的早餐，其实可能暗藏了高油高脂。如果每天早上都这样吃，长期下来胆固醇想不高都难。建议早餐还是尽量选择清淡一点的，比如蒸蛋加无糖豆浆，或者自己准备燕麦水果，都比高油的传统早餐健康。看完以上，是不是发现台湾人的日常饮食中埋伏了不少胆固醇陷阱？吃得清淡不是不可能，但在外饮食稍不注意，就会有各种隐藏版的高油高糖在等着我们。这也说明了为什么有些人觉得自己饮食很节制，检查报告却还是亮起红字。听完这些，你还会觉得只要吃清淡就万事 OK 吗？导致胆固醇超标的因素很多元，饮食中看不见的糖、精致淀粉、坏油脂，以及不良的生活习惯和遗传体质，都有可能是幕后黑手。如果惊觉自己中招，也别气馁，现在开始调整还来得及。全面检视一下自己的生活方式，是不是喝了太多含糖饮料？主食是不是总是精白米面，缺少全谷杂粮？是不是过度依赖加工食品果腹？也问问自己，最近压力是否很大？睡眠够不够？又有多久没运动了？找到问题就有了解决方向。改变饮食习惯，多吃天然的原型食物，蔬菜、水果和高纤维的全谷杂粮，选择健康的油脂来源，例如橄榄油、坚果等，多补充好油，远离含糖饮料和精致甜点，少吃加工食品和油炸物，调整生活作息，学会管理压力，每天腾出一点时间活动身体，晚上按时上床睡觉，
这些听起来简单的生活改变，却是控制胆固醇最根本的办法。其实，许多人的经验证明，只要找出问题并持之以恒调整，短短几个月内，胆固醇指数就可能显著下降，整体健康也大有改善。比如有位上班族先生，过去多年总胆固醇一直在240以上，体重超标。后来他痛下决心戒掉每天的珍奶和宵夜，晚餐改以蔬菜和糙米为主食，并开始每周慢跑3次。3个月后，他的总胆固醇下降了50多点，体重减了将近5公斤，连医生都对他的改变竖起大拇指。如果仍然担心，别忘了定期健康检查，并咨询专业医生或营养师的建议。有需要时，药物治疗可以当作辅助工具，千万不要避之不及。最重要的是要培养正确观念。健康的饮食不只是不吃油、不吃肉那么简单，而是要均衡摄取，避开那些真正有害的隐藏杀手。下一次，当你疑惑明明吃得很清淡，为何胆固醇还是飙高时，希望这部影片的内容能给你一些启发。掌握了真正的元凶，你就有机会扭转局面，让胆固醇乖乖降下来，守护好自己的健康。